用母语去转译核废料，那是何其的困难！这么科技的东西，有时候我想，我有时候不禁想要自嘲说，万一未来这个核废料、低阶核废料不迁走的话，我后代的子孙会不会以为他们的祖先曾经是这么文明的人，哈，这么文明的一批人，哇，这个民族曾经发展核能，好，核能电厂，所以才会有核废料。我觉得这很讽刺，哈，就像我们在解读核废料的时候，我们实在不知道怎么形容它，我们只能以恶灵来形容，哈，可是恶灵跟核废料之间，它有某种关系是很难去连结在一起，我们只能视它为一种可怕的东西，可是却不能想象中那个，却不能轻易的去理解说它有多可怕，那种无畏啊，嗅不到、看不到、感受不到，没有立即，对我们来讲没有立即威胁的那种状况，然后要我们去解释，真的很难。像部落还有另外一个职称，我叫它姑苏丽。姑苏丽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药，不过药有很多种啊。我们习惯吃的生病的药，核废料可以吃吗？所以真的对达悟族来讲，要去理解核废料是什么东西，至少我们截至目前为止，我们就只有这两种可以理解的方式。不过我想都不足以代表核废料这么毒的东西了。所以我不知道未来如果这个黄色的核废桶迁到任何一个，不管是少数或者多数，你们怎么用当地的母语去支撑它，怎么翻译它？我觉得这是或许以后真的，或许不是用迁了，又制造出新的核废料，然后被存放在其他的少数民族的土地上，他们怎么去转化、去转译说？这个东西怎么支撑它，怎么了解它？我不知道这样说大家明不明白，是蛮可怕的啦。至少我只能想象中它，只能想象说它跟魔鬼一样不能靠近，它跟恶灵一样是不能靠近的。